个是夜市吃的啤酒，我不能喝，减肥啊！现在饿到怀疑人生。吃饭以前先灌一点水，让自己不要吃那么多。现在应该是你人生最 fit 的时候。每个人心中都有属于自己的恐惧或阴影。你可能怕高，你可能不敢吃某些食物，你可能从小被欺负造成长期的阴影。而我就是那从小被同学嘲笑的人，从我有记忆开始就已经是个微胖的小孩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越无法控制食欲，而我的体重也不断上升，体脂还一度达到36%。因为肥胖的身躯，同学开始给我取绰号：陈肥、死胖子、眯眯眼、腊肠猪。15岁搬到美国后，我也达到我人生巅峰的102公斤。为了找回我的健康和自信，我也开始踏上减肥的路。虽然我的体重开始下降，体态开始改善，逐渐找回健康。到了今天，到了30岁，因为我的易胖体质，我始终卡在那一年四季无限轮回的减肥挑战。也因为小时候被嘲笑的阴影，我始终觉得我还有进步的空间。加上近期回台湾吃了一堆美食，我的身躯又开始变胖。为了完全找回我的自信，我要再给自己一个希望是最后一次的减肥挑战，并且跟小时候的阴影说再见。1 2 1 2 3 4跟着我们去冒险 ，Superman， 勇敢跳过不黑 ，Superman， 怕我不懂，做我才懂，跟着我们一起 go。现在在去健身房的路上，要量我的体脂肪，有点紧张。希望我在20%以下啦。这次环岛真的吃很多，喝非常多的酒，所以如果是20%以上，我也不意外。不要再往上。啤酒有喝有擦好，我中，我看我流汗，冒冷汗吗？还是没有帮我分析的意思。对，你要记分析。今天是11月15号，85.5公斤，体脂17.3，好吧，我的目标是做到80公斤，然后体脂肪12.3吧。我等一下回家再上网看这是不是合理的。不合理的话，我们会重录。所以这样子哦，这是 Day One。Let's go。Day one， yeah， 17% body fat。这个是夜市吃的啤酒，可以。游泳都不用带救生圈，对不对？真的是胖很多了。好了，45天，期待你年底的结果。就这样，以这身躯为这次的挑战起点。我再次踏上我人生中第 N 次的减肥之路。Two and a half， 有更厉害的。刚刚做完久违的第一次运动，体力真的变差很多。运动完吃个地瓜、海蛋、乌冬豆浆。好，跟昨天一模一样的菜单。就在我斗志刚昂的时候，时光飞逝，马上就过了3个星期。今天是12月8号，我开始减肥的第24天，距离我上次运动已经是3个星期前的事了。对，我这样荒废了3个星期因为之前有连续好几天要忙着剪辑影片，有很多拍片和会议的行程，连续几天没有运动，东西也都随便吃，荒废了几天以后就没有动力再回到这个挑战，真的太忙了，没有心思和精力去想这个长期的减肥挑战。而且最近会有很多美国的朋友回台湾，知道会有很多饭局，就让我更没有动力继续，一直告诉自己说过几天比较没那么忙的时候再来继续，但是就越来越忙，然后就忘了这个挑战。这就是大家常会听到了一些借口，把困难的事情丢到后面不去面对，自己也陷入了这个沼泽，基本是想要放弃了，想说等明年的1月1号再重新开始。这也是我多年减肥失败的原因，一直不觉得现在是最适合的时间，纠结了很久，前几天跟 Ian 小聊了一下，聊到了一半觉得我们这个谈话蛮重要的，就决定把它录下来。那现在给大家看一小段。12月真的是比较难啊，早会很难啊，因为这么多朋友要从美国回来，就因为我已经2个礼拜开始剪辑，就那几天断掉以后，然后加上我没有明确的目标，接下来有很多局，
对，要完成的话真的很难。这个东西对你够重要，你就应该要牺牲一些事情。我觉得你朋友们应该也会支持你哦，你这个饭局不吃，或者是你这杯酒不喝。他们如果就因为这样子不跟你交朋友，那种朋友不要啊。美国朋友他们因为疫情，他们忍很久，然后他们回来隔离完就是要 party。我们还是可以跟他 hang out。那、啊、你们大家喝的很少，我在旁边，然后哎、欸，你说不嗨，你很扫兴哎，然后怎么有没了？有点不爽的那个 moment， 你就要 remember why you started it， 就是因为这样子，你就说 fuck， I better make it work， this better be worth it， 搞不好给你更多动力啊。没有，因为我经历过那些事情，就是真的可能一个月有很多这种局，对，然后真的就是某一个局就是 I break。同台压力，这种东西真的很可怕。你现在跟我说你会支持我，等你醉，说干 Eric， 你都这么扫兴，然后跟其他人一起起哄，不会不会不会，一定会。我只相信我这个月，我绝对不会。如果我知道这件事情对你多重要，我就一定会百分百支持。十二月的局特别多 ，the chance that I don't break is so low。I agree, I agree。如果是一个 off month， 比如说一二月 ，OK， 你太多这种理由了。环岛回来就说。你环岛这个月，环岛一百次了，环岛环岛，我也30天吃一次，我就要开始哦。这可能就是每个人失败常常会遇到的，决定的当下有很强大的意志力，可能会遇到不同的诱惑、不同的压力，几天没有去努力，然后就有点放弃，然后就是那个正常的人。今天让自己 get away once， 你以后就借口去一直去 get away。你对啊，就挑战这人生做几百次，就是一样的理由啊。我就是常告诉我自己说，这一个月不一样，因为有很多这种局，所以下一个月更适合。然后我就是这样，一定会又遇到更多不同的诱惑。对啊，你1月1号说1月开始，然后1月中、2月底，我们可能又有其他一些计划。你说啊，不行，我们要等这些计划弄完，我们再怎样再怎样。然后一转眼就你妈就40岁了。希望那个时候不是单身。不是单身的时候更难，所以是说真的要撑单身。所以我一直单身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因为一直没成功。原来是这样。真的很大的突破跟自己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就是需要很多牺牲。好啦，我觉得如果我有办法撑过这么难的一个月之后，应该都很简单。好啦，试试看啦。可以了。真的了 ，David 生日嘛，然后那蛋糕我也不吃，不吃，举酒不喝是不是？不喝，好，不喝，都不喝哦，不喝，我都不喝，真的，今天开始，现在开始，那段谈话让我了解到，我现在还是跟以前一样，一直帮自己找借口，一直帮自己找可以不继续努力的理由，像是我知道我最近局很多，下个月这个时间更适合减肥、我身体健康，为什么我要再更瘦？是不是我不够想要达到这个目标？我到底为什么要做这个挑战？我到底是为了什么？说真的，外观真的是其次，我觉得最主要的是我要打败我这个小时候的梦魇，不想要卡在这个无限轮回的减肥挑战。每年就是会有几个月、我要减肥，然后遇到什么事情以后就放弃。我这次真的是想要更有信心的说，我达到了这个多年的目标，所以我要决定再尝试一次。那检讨这次为什么我又失败的原因之一，就是我还是没有给自己一个明确的目标，我也没有去选择出一个我要达到这个目标的方式，就是很随性的看自己心情来做。那真的 failing to plan is planning to fail， 真的要达到一个目标，必须要做计划。那我现在就要来给自己一个明确的目标，我不在乎我的体重，我要在1月31号以前达到13%的体脂肪百分比。那延到1月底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知道我不可能在接下来的20天用健康的方式达到我要的目标。之前失败的部分就让它过去吧，从现在开始给自己充足的时间来达到这个新的目标。我觉得我这次已经突破我心里的那一关了，我现在有信心会成功。在重新调整心态后，我又再次回到轨道，虽然一开始路途很艰辛，体力又不佳，我持之以恒。虽然有很多我最怕的饭局跟酒局，我拒绝诱惑，保持初衷。好吃吗？老实说，这是我今年吃过最好吃的。你靠杯真假的？我不能喝，减肥啊！我这是这是什么？金牌啊！你知道你这样要坐牢的。面，这是我的面。饭现在吃什么啦？就烦啊！好吃吗？
赞啊！在这痛苦的过程中，我也慢慢找到适合的方式和韵律。我在饮食上面做的其中一个改变就是间歇性断食，我每一天有6到8小时的时间可以吃饭。我昨天晚上的最后一餐也是晚上6点吃完的，现在是早上11点，所以我也断食了大概17个小时。早上我都是靠喝水跟喝黑咖啡撑过去的。现在要去运动的路上，我通常在结束断食前才运动，太早运动会肚子太饿撑不下去。现在通常是一个礼拜去健身房3天。其他时间都是在家里做 HIIT， 我现在都尽量吃这种少盐少油的圆形食物餐盒。除了断食以外呢，我还会做碳循环，就是一个星期我大概有3天的时间，我的碳水化合物摄取量会非常非常的低。那如果其他天数我的运动强度非常高的话，我才可以吃比较多碳水化合物。今天刚做完深蹲，所以吃比较多碳水。我现在超级冷，超级饿的。今天的最后一餐也是晚上5点半的时候吃完的。现在饿到怀疑人生。吃饭以前先灌一点水，让自己不要吃那么多。当我慢慢习惯这新的生活以后，我给自己设的挑战时间也只剩下20天。2个 inbody， 距离减肥挑战结束只剩20天，所以希望有一些效果。这样对吗？这样对吗？请问一下，如果在别家量，这个会有误差吗？多少会有一点。那误差体脂肪大概会有正负比吗？体脂肪增加3%，为什么？哇！可是你的体重有降低3%哦，好哦。机器误差应该不会到3%吧？对，我觉得。好，剩20天，那我就先去运动。先去运动 ，Back to work。报复性运动完毕，看体脂没有减，反而给我加3%，超级傻眼，真的是有点沮丧啊！努力了大概一个月，结果成果不如预期。虽然健身房的人有说量 inbody 都会有一些误差，但是3%也太多了吧？我要在一个月加3%，其实也蛮难的。其实很高兴今天有点心血来潮去量一下我的体脂肪啊、这个挫折可以提醒我剩下的20天我要做什么改变。然后之前是不是有部分不够努力，或者是方法有错误？结果不如预期，那怎么办？只好更努力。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就当我开始喜欢上这新的生活形式，我的减肥挑战也即将告一个段落。量 inbody 之前，先来看一下体态，回到同一个角落。哇，有差啦！我觉得有差，有。81.6 哎！我说话给你，你要不敢看，你跟我讲，你跟我讲，自己看啊！15%，好，没有变瘦，但是没有达到我要的目标。我本来是17.6，这数字是 OK 的、啊、，OK 的，因为体重降蛮多的、啊。没有到我随便乱设的目标、啊，我不知道现在什么心情。本来13%这个目标不知道是不是合理的，但是我有努力过。既然没达到我要的目标，我只好继续努力。我不能因为没有在时间内达到目标就宣布失败，就此停止。我也了解到，健康饮食跟运动不应该是挑战时间到了就应该结束的，这应该要变成我的生活形式。我的新的生活形态让我身体更健康，让我更有自信，让我更开心。我接着又努力了4个月，就这样，我的减肥挑战从45天变成75天，最终变成180天。现在应该是你人生最废的时候，最废的时候。30岁能达到这个目标，我觉得对自己蛮骄傲的。我觉得依你的个性，你应该会继续让自己更上一层。对，那我觉得每次达到一个目标，都要设新的目标，所以我就
继续努力。好，我今晚要开啤酒了，喝香槟了。非常高兴，我终于在30岁时克服自己多年的心魔，达成我从小到大一直想达成的目标。这旅途遇到很多诱惑，常常会怀疑人生，常常会很累很崩溃，常常需要在毫无动力的时候硬着头皮上。从一开始信心满满，到一度想要放弃回到以往的自己，到重新找到动力，并在这过程中找到适合自己的方法。该享受的时候就好好享受，然后开始慢慢爱上这挑战旅途上的风景。不管你是不是为了自己的健康，为了提升自信，为了身材，或是为了自己其他的目标，去勇敢踏出那一步吧。路途一定是艰辛的，一定有多种原因让你想放弃。独自一人撑不下去的时候，去寻求帮助；想放弃的时候，提醒自己开始的初衷。我很高兴这次我能给小时候的我一个交代。我们下次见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The Doodoo Man。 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们的影片，然后喜欢这方面的内容，欢迎到我们的频道 The Doodoo Man 嘟嘟人。我们主要会做一些挑战、自我提升跟旅游的影片，主要是环绕着跳脱舒适圈这个议题。如果你想跟我们一起跳脱舒适圈的话，记得到我们频道订阅我们，才不会错过以后的影片哦。